你猜我们今天去哪？不知道。你猜猜。压马路。继续猜。爬山。继续猜。游乐园。继续。我们去打篮球吧。这种贴身运动，我还不知道那点小心思，完全贴不了身。他玩真的。多宝，要不我让你骑个球吧。瞧不起谁呢？来，让就让。多宝，你腿得迈开。你穿裙子迈一个给我看看。不对，你投篮姿势你得这样。要不我们不玩了，我们看电影去吧。没事啊，我觉得挺好的。输赢什么我根本不在意。你根本就不在意我。你错了还不行吗？谁知道你玩不起。他凶我。心里话怎么说出来了？不行。哎呀，没控制住。多宝居然还有这么凶的一面。事已至此，由不得我了。哼。更可爱了。哎，多宝。气死我了，气死我了。他不会跟不上吧？这么险应该找得到吧。死哪去了？杨帆，杨帆。多宝，你去哪儿了？我好想你呀。演，继续演。你要一起玩吗？我才不要，幼稚。